大家好，我是小金，欢迎收看小金看点短评节目。以下是今天的内容，不要走开。解放军围岛演训期间，虽然美国一直在拉帮结派地谴责大陆，但也都只是嘴上功夫。而在行动上，唯一部署在亚太前沿的里根号航母则一直跟台海保持着距离，只是在周边不停地打转。这种行为让很多人解读是美国示弱了，不敢靠近台海。如果这样想就大错特错了。美国作为名副其实的台海和平和地区稳定的最大破坏者，不搞出点事儿都对不起他这个尊称。就像美国军方高层常常强调的两军护栏一样，美国既想挑衅中国，又不想跟中国军方发生正面冲突，他们只想用最小的代价得到自己想要的结果。在解放军演训结束后，佩洛西窜访台湾的风波也似乎慢慢在淡化之际，美军又行动了。美国航母180度转向，又冲着台海方向来了。据南海态势感知平台8月14日发布消息称，综合遥感卫星影像和舰载机轨迹，美海军里根号航母于8月12日前后再次南下，至13日中午2天时间已经向西南方向转进了约500海里，目前位于冲绳以南海域。此前就有多名美国军官叫嚣过，要在未来几周穿越台湾海峡，不排除里根号是在附近策应美战机或军舰穿行台湾海峡。有人认为有可能是里根号直接穿越台湾海峡，但这种可能性不大。事实上，美舰平均每个月都会穿航一次台湾海峡，而航母穿行就很罕见。近20年来，美国航母穿越台湾海峡仅有2次，一次是1995年李登辉访美导致的台海危机，美国派出了2个航母打击群，其中尼米兹号航母直接穿越了台湾海峡；另一次是在2007年，大陆拒绝小鹰号航母 CV-63 停靠香港进行补给，美国航母以天气原因为借口，称要避开南海的台风，取到了台湾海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据当时台媒爆料称，当时我国的潜艇和深圳号导弹驱逐舰尾随，中美双方对峙了28个小时。现如今，中国的军事实力已经有了质的飞跃，而且中美两军目前已经几乎切断了联系，美国更不敢堂而皇之地将航母开进台湾海峡了。此外，我们从美航母的航迹可以看到，最近这个里根号一直在中国周边转来转去，不停地演练。从7月下旬开始，里根号的轨迹在中国周边编制了一个非常紧密的大网。众所周知，美国的第一岛链就包含台湾地区，如今大陆已经彻底打破了台湾所谓的海峡中线领海，第一岛链如今已经形同虚设。但是美国依旧不死心，不排除想要补齐岛链破洞，锁死中国。不过解放军也从未对美军放下过警惕，特别是在这个敏感时刻，一直保持着亮剑的姿态，时刻紧盯着台海局势。应对美方的挑衅，我解放军3招齐出。第一招，据看台海8月14日报道称，台湾地区防务部门网站发布统计，14日解放军大量舰机持续在台岛周边进行常态化战备警巡。这段时间以来，我解放军军机巡台继续没有间断过，可以说我解放军已经形成了常态化的巡台。第二招，虽然目前围岛演训结束了，但渤海、黄海等区域的军演仍在持续。我解放军划下多个禁航区，持续演练、战训耦合，时刻为实战化做准备。第三招，不仅是海上演习，陆地上我军也没有闲着，最近也是在紧锣密鼓地展开高强度训练。据观察者网8月14日报道称，近日火箭军某部官兵快速出击，一场战斗发射演练骤然打响，一辆辆钢铁战车紧急机动，奔赴发射地域，号手迅疾就位，在高强度训练中磨砺剑锋，淬炼打赢本领。我军保持这种警惕是十分有必要的。美国总是诡计多端，时而试探，时而虚晃，真假难辨。解放军不得不时刻整戈待旦，以防别有用心的域外势力趁虚而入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欢迎点击关注哦，下期不见不散，再见。